新台股的表现，台股今天早盘是再度开高，但是呢，越南排华暴动造成许多台商的越南厂房受损，损失的情况还不明朗，拖累了相关的厂商股价。不过整体大盘表现呢还算稳健，维持小涨的走势。越南排华暴动拖累到当地台商，许多上市柜公司越南厂房都遭到攻击，只得停工休息。利空消息波及股价，当然这个纺织股首当其冲啊。那有这种暴动波及的一个族群，那市场的一个资金就相对比较谨慎，会先退场观望。除了纺织之外，当然还有一些化工的部分也受到影响。包括高球杆头厂商民安、工具机厂商神兴，这些大厂宝城是越南的厂房都受到影响，14号股价也遭到波及。而另外，橡胶价格大跌，也影响相关类股，种种利空让市场观望气氛浓厚。观望的气氛是比较浓厚的，也就是等待这个季报公布的这个结果。表面上，我是认为台股还是会呈现一个比较小幅震荡整理的一个格局。台股近来经常出现开高走低，未来若想再度上攻9000点，分析师表示还得看是不是有指标股带头。投资人近期可以先观察各家公司季报表现以及外资动向，还有越南排华暴动的情势演变。 UDN TV 罗中辉新北市报道。